我操！哦，我真他妈无语了。我操，这个真的是无语了啊！钓了这么久的鱼，第一次摔到水里面了。刚才是去拉电推的时候脚打滑了，那还好，就是现在水温不是很凉啊，刚好游泳的话还是算是比较舒适的吧，这个温度。船上也有很多备用的衣服呢，所以没有什么大问题，就是手指呢有一点不知道磕到，应该是磕到刚才的那个电推的那个。电推上面呢，有一点点小小的流血，不过问题不大。大家在船钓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安全啊。